关前提醒，我们这次遇到的可能是迄今为止线索最少、最难推理、最快被打脸的案件。用户大家好啊，欢迎收看招品屋对这子最新一集的心得体会。目录中若是有你感兴趣的话题，就请与我们一同再睡个回笼觉吧。这集剧本的呈现方式非常有趣，我想是毋庸置疑的。首先，相较于过往剧集，这次案件竟把莫潜入他的梦境的经过给拍了出来，且进入2场梦境的过程也做出了差异化。是啊，还有这一整段，节目组能想到用投影来增强画面的表现力，或者说是增强空间错位感，也让我难掩赞美之词。毕竟其中有一个分镜是这样拍的，各位试想一下，如果没有投影幕布的存在，亦或是从诺克斯举枪的方向进行拍摄，最后呈现出来的效果是不是都会很奇怪？一来，各位要考虑到这子这个形态的背面是全黑的，看得会很单调；二来，这子的盾牌并没有我们想象中这么大，不贴近点拍的话，就体现不出这个形态的防御力有多强了。综上所述，通过投影将这子盾牌的正面也纳入分镜构图，变成了最优解，且后面他们还利用这个投影幕布进行了场景切换。而更难能可贵的是，这样的巧思竟出自我们此前一直不看好的监督才奇贵行，噔噔咚。你就说这集拍的行不行？行， OK 啊，但我还是有点怕下集开头会再放送。也许先播2分钟战斗画面。那个男人干的事，别说啊。紧接着，我想聊聊本集有关洛克斯的3个细节。一个是他持枪时，枪口始终锁定着目标，并在移动过程中持续进行牵制。这既是为了与模仿特工电影花哨动作的莫做出区分，也是为了体现出洛克斯在现实世界的警察人设。对，另一个是他的履历。我们先来看看其出生日期，1993年10月2日。据说他现年32岁，而饰演者古川雄辉今年已38岁。再加上其剧中的妆造问题，我们在往期视频也有猜测过，古川饰演的是个因获得力量的副作用急速衰老的角色。但现阶段确实还不好说，往后看。然后他在离职前的职级和富士见铁野乃至刚入职的南原成华一样，还是警部补。这结合他的职业生涯发展来看，也是有点不对劲的。匿名版这边说他是卡利亚戈米，会比他的部长升职更快一些。对啊，他过往任职的部门，哪怕各位不知道具体是干什么的，单从名字也能猜到，都是些很牛逼的部门嘛。对的。17年他进了搜查一课，在警视厅来说很精英阶层的。对。然后有人提到7年的话，他应该会升职到警部了，但是他并没有升。他从16年进，然后22年调到了怪事科。再对上 Nemu 是4年前的话，也就是说他调到怪事科之前的一点时间，可能发生了什么事，连带着他跟 Nemu 都出现了一些异常状况，所以他就被调到了怪事科，而且职位也没有上升。或者还有一种可能是他主动申请调到了怪事科。毕竟专业对口嘛，对啊，且估计他是获得潜入他人梦境的能力过后才申请调岗的。对。当然，这个履历在不知情的人看来，可能会以为响应贤正是在外事第一课犯了什么错误，被贬去了警界最垃圾的部门，结果熬了2年半，实在干不下去了，才自己辞职的。是啊。而第3个细节，则是诺克斯这集对莫喊出自己名字时的那段回应。他说的是，那个男人已经不存在了。我的名字叫诺克斯，是生于黑夜与梦境之中徘徊的特工。其实关于他这句话里头的 agent， 我是有在怀疑是不是指特工的，毕竟 agent 也可以翻译成代理人、经纪人。就像这子的衍生剧，我们之前都以为是译作特工美浪，可实际上剧名里的 agent 是经纪人的意思。对。另外 agent 还可以用于指代具有主观能动性，能够做出选择并影响社会结构的个人或群体，即所谓的能动者。就我们把这个能动者或者代理人套入这句话里头，好像都是说得通的。不过我看国内的代理商，包括民间的翻译，都把诺克斯这句话里头的 agent 翻译成了特工，也不知道单纯是我想多了，还是后面会有反转之类的了。因此这里我先持保留意见。不过我也是基于诺克斯自诩的特工身份，想到了点别的东西。就各位能猜到诺克斯这个名字有什么讲究吗？夜之女是诺克斯啊，这还有这么好猜的？不是，还有别的意思啊。诺克斯是怎么拼的 ？NOX Number X Number X 嘛，也行啊。编号就是说是10啊。我倾向于 X 还是一个未知的感觉吧。未知数。其次 Nox 还和 Log 发音有点接近。就如果你要说他是上一任特工 Number 6， 也不是没有论据。然后在招品屋其他成员集中讨论过后，我对诺克斯的这段回应又产生了以下想法：如果诺克斯这里不是想说自己已经舍弃了响应贤正之名的话，他有没有可能真的不是响应贤正？就我想表达的不是说莫于梦里是 Seven 这种在不同的世界有着不同的身份的概念，而是诺克斯有没有可能是类似于贤正的梦魇之类的定位，即真正的贤正早已陷入长眠，诺克斯则由此而生，就类似于灵梦如今的状况嘛。这个在往期视频有做过分析，就不过多赘述了。说来蹊跷，会让我产生了如此想法。除了诺克斯这段回应确实有点模棱两可外，也是因为和这次同期放送的 No.1 站在好事者的怪人被统称为 No.1。
他们只有在附身了人类过后，才会自诩为某个领域的 No.1。因此，我认为 Nox 可能是类似于 No.1 化龙而为点睛，既少了 No.1 里的那一点的情况也说不定。当然，这个现阶段没有更多论据，对与不对都往后看吧。也是趁此机会，我想再绕回去对往期的 OP 印象解读做点补充，毕竟近期数据反馈确实不咋地，可能短期内都不会做接着的视频了。首先是林梦在墨的衣服上这个画面，其灵感来源或许是另一部以梦为主题的知名电影《红辣椒》OP 的其中一幕。而关于这支 OP 印象中出现的彼岸花这层意象，招品屋其中一位成员在品鉴日本电影大师小津安郎的代表作《彼岸花》时发现，它的英文译名为 Equinox Flower， 其中 Equinox 由前缀 Equi 加词根 Nox 构成，字面含义为相等的夜晚，对应昼夜平分的天文现象。而科学研究表明，昼夜对等能极大促进人类睡眠的规律性和稳定性，进而让我们做梦更频繁，时长更长，更容易记住梦境。至于彼岸花的另一层意象，往期视频已经做过分析了，没看过的观众对此感兴趣的话，就请事后再去回顾吧。那基于之前几期的分析，各位现阶段对最新案的梦主深层心理是怎么判断的呢？那个收藏家在梦里说了一句“艺术是永恒的”，对应现在艺术品腐坏了，就违背了他的价值观或者说是美学，心灵之门就开了嘛。是，我一想到迪达拉尼了，前几周啊，把这样子那么打，其实是蝎，对啊，是其实是蝎蝎的。不过啊，结合上诺克斯自己的态度以及他们口中的秘密来看，本次案件肯定是另有隐情的。我想过，但是串不起来。那我以私下和你聊的那些来串一串吧。先说结论，我们认为3幅画都是赝品。这除了是直觉判断外，其实还结合了3幅画作的共通点，即欧洲银莲花来推理。对，其中红色银莲花的花语之一是虚无缥缈的爱，还有一个能套用到我们这个假设的花语是无法挽回接受线。对，然后我们来捋一下时间线。1年前，小林贤正通过 SNS 联系上渥美太郎，并可能是以自己收藏为由，出钱让渥美临摹出了这3幅名画。结果没过多久，他就把画当成真迹捐出去了。渥美发现这点后，为了防止秘密暴露，才会想要回收自己的赝品。结果刚买回来一副，梦魇就开始搞事了。因此，我们认为渥美的噩梦源于画作的秘密暴露的恐惧。对，其实也还是有画是真品的可能性的。例如，诺斯曾经和这位画家接触，拜托他修复这些被霉菌损坏的名画，而画家修复时犯的错，可能银莲花的颜色上错了一个色号之类的，所以这些画在外多一天啊，这个秘密就多一分暴露的风险是吧？不排除有这种可能性，不过我还是倾向于是赝品多一点。但是除了它是赝品之外，它里面有没有别的什么东西？现在打个问号。我就你觉得预告里诺克斯往上面倒药水，可能是为了让藏在里头的信息显现出来是吧？对啊。那如果这样说的话，梦主口中的秘密和洛克斯认知里的国家机密，可能就不是一个东西了哦。对。其实下集 Zero 也说了一句，千万不能让国家机密泄露。就是说 Zero 和诺克斯都对国家机密有执念，你知道吗？对 ，Zero 和诺克斯之间有一定的关联性，这个我们之前就已经分析过了。那现在一边是要回收国家机密，一边是要夺回国家机密，然后各位还要考虑到诺克斯被毁的腰带和胶囊会在下集出现。对啊。那问题来了，他们口中的国家机密到底是什么呢？我觉得就是跟他这个腰带有关。他不会把他的腰带用某种形式藏在那些画里了吧？或者说是腰带的坐标、封存腰带用的箱子的密码、钥匙什么的会合理一点。逻辑是这么理的，但是线索目前比较少。对啊，这次不脑补点东西的话，确实没法聊下去。不过在那之前，我想把我刚刚的假设中想不通的地方聊完先。第一点，这集除了第2场梦境所处的环境外，并没有直接证据能表明渥美具备临摹名画的能力。但你想想，现实里没有说过他是一个收藏家，就他在这里的梦里他是收藏家，现实里他是个画家，对吧？对。不过他既是画家又是收藏家，好像也可以。确实。然后我还有个疑问是，小林贤正为什么要让渥美临摹出赝品？完事后他还把赝品当成真迹给捐出去了。而基于这个疑问，我有在猜，贤正之所以会和渥美产生交集，可能是因为后者早在1年前就被梦魇缠身过了，且3幅名画的真迹也因为他的那场噩梦被梦魇集齐并腐化了，而他本人在梦醒过后已忘记了这点。当然，我会从渥美在1年前就被梦魇缠身这个方向去猜，除了通过直觉判断外，更关键的是他和怪斯克对谈的那一幕，桌子上有一堆铁野平时喝的续命水，可以积压压路。
并且他本人黑眼圈也很重，因此我才会先入为主的认为沃美是不是察觉到自己的梦境会成真后不敢睡觉了。但正常人应该是不会这么去想的，除非他过往有过这种经历。那基于这种猜测就开始想象力时间了哦。你看那把剑其实也跟霉菌有点像是吧？就你想说他的腰带和胶囊也是因为1年前的那场案件才腐化的是吧？对啊。那如果当年他就是因为这个任务失败，失去了什么肉体嘛，我当然，然后腰带也丢了，武器现在被腐成这样，你用不了，有没有可能？对，这种猜测可能是最合理的。所以他这次是要让沃美的终极噩梦成真，并以此找回自己的腰带和胶囊哦。这是有可能的。因为按理来说，既然洛克斯已经等到他一直想要的胶囊了，为什么不直接修复他的道具呢？只能猜是道具不在他身边了吧？对。且结合上集结尾他说的，我要用它来恢复我自己，重新回归现实世界来看，他现在回不了现实世界，可能就是因为他的腰带用不了或者遗失了的关系嘛。可以啊，可以。不过，如果沃美在1年前并没有被梦魇缠身过的话，那不管贤正联系上他是为了修复名画还是临摹赝品都好，其目的可能就只是为了在画作里塞入所谓的国家机密了。至于他为什么要这么干，我目前会倾向于他是预料到自己以凶多吉少，才把与腰带相关的东西给藏了起来也说不定。毕竟上一趴我也有提出了洛克斯是贤正噩梦的产物这种假设嘛。不过非要说起来，上述无论哪种猜测的论据都太少了，各位纯当听个乐就好。毕竟我视频发出来没多久，下集就播了，打脸速度巨快，好吧？还是那句，到时请各位下手轻点，我也怕各位手疼。以上就是招品屋对于《戒指》最新一集的全部解读，祝好梦。